还是我杨延昭？江郎才尽，廉颇老矣。你为何不诱本帅？你为何不诱本帅呀？看来我是该交出元帅之印了。元帅，您身经百战，经验丰富，如今只是受了些小挫，千万不能灰心丧气啊！是啊，我们只要找出对方排阵的规律，便不难胜他。不然，对手博弈，自知对方实力不能胜比，而勉强为之，乃为不明智。元帅，萧天佐只是偶然胜出，他要是和你拼实力的话，根本就不是您的对手。萧天佐这个老对手，下了苦功来研究我的战术，对我宋军的用兵之道已是了然于胸。元帅，末将认为您高估了萧天佐，他3次用兵确实出人意料，可他的阵法并非天门阵呐。末将虽然没有见过天门阵，但听说此阵威力无穷，只有学问非凡的人才能够掌握。他萧天佐根本不可能达到这个境界。对，末将也是如此认为。你们错了，这就是地地道道的天门阵。这天门阵并不是神仙之法，而是通过战法形成的变化之法。它的变化看似没有规则，其实规则就在其中。杨元帅并非气馁，而是现身说法。你们就不想一想，杨元帅他承认敌不过萧天佐，需要多大的勇气，面对多大的压力呀？他说这一席话，你们可能不理解，朝廷上下用心叵测之人大有人在呀。延昭好就好在他心地坦荡，老身自豪地说，养出了这样赤诚坦率的儿子。他和萧天佐在用兵上已经分出了高下，再战恐怕后果极其惨重啊！知儿者莫过母啊！我杨家上报天恩，下为黎民，个人荣辱微不足道。我虽雄心万丈，可破阵乏术。眼见那些将士们死伤惨重，本帅心如刀绞。为了大宋江山稳固，为了百姓永远的安宁，我意已决。即日上表启奏圣上，辞去帅印。杨元帅，万万不可！就算斗不过萧天佐，可大宋尚没有比你更强之人。交出帅印，定会动摇军心的。不必再说。元帅，八妹说的对，你千万不能交出帅印呐。柳弟，你不能辞帅。兵法上斗不过萧天佐，可是咱们能坚持，他挥师殿粮就没那么容易。再说，和他对阵，也不一定就找不到破敌之策。大家言之有理。现在朝廷是没有人能与萧天佐抗衡，可是现在兵临城下，我们杨家就算是全部阵亡，也不能退缩。老身以为，现在也只有从咱们杨家选出替代延昭的挂帅之人。这是万不得已、万般无奈之举呀。这3仗让我们看到了美好的前景。过去本帅不敢妄言，可是通过这3次交战，我充满了信心。他们可能会想出对策，可那对策也离不开老套路。是啊，是啊。
只要咱们攻破三关，挥师南下，就势如破竹。元帅，我们大败宋军，明天即可攻城啊！对呀，对呀，元帅，你看，现在我们将士们都跃跃欲试啊，急不可待了。先不忙着攻城，先调养几日。元帅，作战讲究一鼓作气，停下来岂不是错失良机啊？是啊，是啊。哎呀，哎，本帅与杨彦昭博弈，其实高低已心知肚明。哎，现在他很为难，再战他会输得一败涂地，不战他也会自乱。正因如此，咱们应该立刻进攻啊！不，兵法上讲，切忌逼对方做困兽之斗。当年韩信把楚军逼到河边，向后撤了数里。如果我们现在进攻，宋军肯定会奋力拼杀，背水一战，这样我们的损失也会很惨重。那元帅，你意如何？宋军将帅已知杨彦昭不是本帅的对手，士兵早晚也会明白，当他们对宋军将领不满的情绪在军中蔓延，他们便会自乱。那时候我们再攻城，他们就没有能力抵抗了。咱们都是久经沙场之人，3战皆败，军心大损。此时，如果能选出一个灵活应变之人挂帅，破辽才有希望。我是个将才，冲锋陷阵不用说，让我挂帅，实在难当。副帅，要不让孩儿挂帅？萧天佐对孩儿不甚了解，说不定能够出奇制胜。我孙儿勇气可嘉，可是你用兵还太循规蹈矩，而且变化不大。萧天佐既然能够研究透你爹的战术，对你用兵也会做出推测和判断。您太小看孙儿了，孙儿一战，定能让您老服气。奶奶不否认孙儿已可能一战即胜，可是对萧天佐，你是忽略不得，否则你不可能成为一名常胜将军。可是奶奶，娘说的对啊，你用兵受奶奶和父帅的影响颇深，难脱其咎啊。这么说，咱大宋真找不出预辽之人了？现在有一人能与萧天佐抗衡，老神估计，他若出马，定能跟萧天佐匹敌，或者说，他的计谋更胜萧天佐一筹。只是老身怕你们不服气。谁呀？谁呀？谁呀？您说，您是说桂英？娘，你这是开玩笑吗？桂英她还没正儿八经打过仗呢。难道你忘了，他几次让宗保和咱们杨家人受挫，并将你擒落马下？桂英，在。都说你厉害，伯父还没和你交过手呢。他要挂帅，我杨五郎第一个就不服。不服？你可以和桂英较量较量。我想敌不过10个回合，你便会心悦诚服。娘，我们知道您心疼宗保，更宠爱桂英。可是，桂英毕竟年纪尚轻，她是战胜宗保，也让我们杨家众将受挫。可那毕竟是小打小闹，如今是大规模作战，先不说她能不能担此重任，
就是这阵势，他也未必见过。您如此抬举他，真是言过其实了。是言过其实了，我们什么阵法没见过？桂英啊，毕竟年轻，经验不足。就是啊，先不说这变化莫测的阵法和阵势，恐怕他连想都不曾想过吧。娘，您再宠爱宗保和桂英，也不能拿千军万马当儿戏。娘，儿媳一向崇拜您，可这次，儿媳对您的意见却不敢苟同。儿媳不在乎谁当元帅，在乎的是千军万马和大宋江山的命运。我同意大嫂的意见，选帅要选出有经验和德高望重之人。是这个桂英虽然极聪明，可是她的经验和在军中的影响都不如我们啊。对呀，是。既然你们不服，那你们不妨跟桂英较量较量再说呀。较量就较量。孙媳不敢造次。大战当前，何为不敢造次？杨家不能御敌，已经愧对圣上和天下百姓了。开始！这，桂英，伯父会手下留情。伯父，您这双斧有降龙木作把，斧落之处所向披靡。您可千万别因为我跟宗保恩爱，您手下留情啊！儿女情长软化不了伯父这降龙双斧。伯父，您尽管来吧。穆桂英是打不还手，骂不还口。这是比武，不是比嘴，快使出你的招法。那您可小心您手中的双斧。双斧正在伯父手上。武伯，桂英失礼了。你这个丫头，太鬼了。大娘、三娘、七娘八妹，你们不服老身推荐，就2人1武，和穆桂英斗一斗兵法。老太君不公，挂帅只需1人，为何我们要2人1武，与之比试？你们不2人1武，难道单人还有较量的必要吗？娘，您太小看儿媳了。我们也曾随您南征北战，厮杀疆场，难道还不一个初出茅庐的桂英？你们用兵比不上五郎吧？五郎都没有战过桂英，你们单人胜负不是显而易见吗？娘，2人1武就2人1武。好，老身出题，你们布阵。萧天佐对我们摆下了天门阵，天门阵之深奥，人所共知。我们就以破天门阵为题，你们和穆桂英斗法。老身规定，1勇顶100，10勇顶1000，重在布阵。大娘、三娘、七娘八妹，在。你们用过去所学的阵法布阵，变化随心所欲，可用单阵，也可用双阵。不管怎样，以难倒桂英为旨。儿媳得令。穆桂英，在。你率宗保前去，兵法任用，
重在破阵。孙袭得令，你们马上推演，准备布阵。是太君，末将也想学习兵法。好啊，那你就先跟随桂英和宗保，然后再跟随七娘和八妹。遵命。说实话，何为天门阵？天门阵如何布阵？我心里一点谱都没有。不过我知道，咱们的经验比他多，经验就是优势。我们不能太循规蹈矩，让他摸到规律。不会的，我们一定要吸取六弟的经验教训，变换思路，他就摸不准我们了。说得好。哎，你打算如何布阵？依我看，天门阵不过是把过去所有阵法合在一起加以变化。哎，我们不妨给穆桂英来一个双阵并用。好，对呀，主意不错。你说哪双阵？我们先给他来个太阴阵。太阴阵。不行不行不行，得废了。接着记。我第一回合先……你怎么了？这儿痒。什么痒痒的呀？哪儿？痒。啊！天窗。赶紧卸甲。少将军，来。我都痒了一天了。千万不能挠啊！不挠痒啊！你可千万不能挠，听我的话，听见没有？哎，好，慢点。给我。这是我在木刻寨啊自己研制的百消丹，外消痤疮，内解百毒，可神着呢。你还会这个呢？有点疼啊，你可忍着点啊，别用手碰啊。别动，弄完了千万别捂着，你知道吗？桂英啊，这敞着呀，好得快。你听我说，这个三娘虽然不如大娘大度，可是呢，比她聪明，在排兵布阵上，往往是出其不意，你可得多提防。知道了。你呢，脑子清醒，还懂得一些兵法，但是像这样大规模的排兵布阵，你知晓多少？我爹那可是北汉的名将呢，而且我从小在军营里长大的，我懂得多少？岳父大人虽然是一代名将，可是他没有跟辽军交过战，恐怕有些阵法都不实用。我们小姐学过《孙子兵法》，通晓36计，还跟山谷道人学过五行八卦呢。哟，你还学过道家学说呢？哟，我还学过道家学说呢。切，哎呀，我那个时候就是觉得呀好玩儿，可是越学呢，我就越觉得有意思、有道理。哎，那你赶紧跟我说说，这道家学说最主要的是什么？其实啊，就是变化。变化。哎，你知道那个阴阳太极图是什么意思吗？我知道一点，但是我不是很明白。这圆形里面有黑白两条鱼，相互依赖又相互作用，其关系是非常的玄妙，但玄妙的很有规律。谁要是先掌握了这个规律啊，谁就先掌握了主动。明白了吗？行了，我知道，我跟你说，你肯定不明白，你就回来看着我跟大娘、三娘怎么对阵，你就明白了。哎，别挠，再挠打手了啊！来，
这是我们，对面是穆桂英。所谓太阴阵，就是道士的呼风唤雨之法，利用黑云密布之时，大风向对方猛烈地吹去，我们就凭借风势和黑云的气势，向对方逼压，对方会感到恐惧。顺风的时候，我方人马前进的速度就会加快，箭能射到150步，而对方却睁不开眼睛，所以也射不出箭。之所以我们给穆桂英用太阴阵，是因为这小丫头稚嫩，我们先从意志上摧垮她。好，夫人，可是穆桂英非常聪明，她要是想出对策呢？这个不用担心，你大娘早就已经筹划好了。穆桂英面对太阴阵，她必然束手就擒。这就是你们交战的沙场，到底谁胜谁负，交战后便知分晓。你们还有什么疑问吗？没有。好，那你们就分别到东西两侧运气去吧。遵命。请。请。布下太阴阵，写。给。太阴阵，这一招太狠了。上来就用雷霆万钧之势攻击，这刚出山的小丫头肯定被吓毛了，别说交战了。太阴阵，这太阴阵就是借用风势向我军逼压，天昏地暗，飞沙走石，令人毛骨悚然。就是武艺再高强的战士也无法施展才能，而且这意志也会被摧残。要不我们退到城中？可是你别忘了，我们是在草原上作战。要不咱们先撤退？撤退？他们要是顺风射箭的话，这力道更近，岂能逃脱呀？那怎么办？金戈铁马，持矛盾，顶风前进。可是前进非常困难，再困难也得顶住了。这太阴阵最大的特点就是气势，但这气势往往是坚持不了多久的。哎呀，只要是我们顶住了，这太阴阵就不攻自破了。
这小丫头脑子还真好使。金戈铁马，向前冲击。可是对方跟我们较上劲了。现在已无法改变阵法，只能借助气势，将其一举摧垮。迅速向前挺进，从中间撕破个口子。呵呵，这样对方的气势可就没了。我方阵已经被撕破了个大口子。马上顶住！末将认为，先率3000人马前去厮杀。末将觉得也是。与之厮杀，我方的优势就不存在了。不如将队伍推向两侧，引对方突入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大的包围圈。按我说的写，快！三娘阵法用的活，以太阴阵开路，诱敌深入，将其包围。聪明。你们俩从一侧向中间逼。擒贼先擒王，既然已经撕出了口子，距贼王也就不远了。我和赵飞率兵继续前突。不行不行，这要继续攻打的话，不但擒不住贼王，还会将我们陷入在包围之中。只有从一侧攻打，这太阴阵才会被攻破。写。你看桂英他们怎么不攻击对方首领？近在咫尺，冲上去，直捣黄龙，就擒贼擒王啊！桂英毕竟是女流之辈呀，她的胆量没有咱们爷们儿大。别把女人都给看扁了。如果是我，就绝不会放弃这个机会。八妹胆量过人，这一点五哥我在你小时候就看出来了。对方从侧翼进攻，把我们的队伍断成了2截，而且正对我们进行分割包围。除此之外，还绕到我们后方迂回，其意图就是要切断我们的退路。要不，我们马上撤退。不能撤退，一退势必大乱，而且自相践踏。现在唯一能用的是原地和对方搏杀。哼哼，他们这是竭尽全力向我军攻击呀！好，那咱就来个将计就计。好啊！娘，这是什么阵法？这是太阴阵和地陷阵的合用啊！三娘可谓用心良苦。可是穆桂英，她是借劲打劲，避其锋芒，瞬时将他们诓入坑中。
可了不得呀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木果，比赛都结束了，怎么还不击锣？计时结束。老太君，大娘、三娘，你们太阴阵、地陷阵合用，确实出人意料。就是用兵高超之人，也很难破解。不过桂英啊，你跟老身说说，你是如何看透了太阴阵后还隐藏着地陷之阵？太阴之阵，中路应该用最强的兵马，意在保住进攻的气势。可是我在跟大娘、三娘拼杀的时候，对方的抵抗不甚激烈，我们很容易就撕开了个口子，所以我断定有诈。那你为什么让宗保和小王爷从侧翼逼杀？难道你早就知道对方布了地陷之阵？太阴地陷最合阴阳五行中的变化，如果用其他阵法的话，变化就不那么自然了，这调兵也不会那么顺利迅捷了。现在你们二人不再认为桂英是个初出茅庐的、没见过世面的小丫头了吧？啊！桂英能胜大嫂、三嫂给我们敲了警钟，再看清她就太不明智了。是啊，哎，小王爷，你和桂英打过不少交道，你给我们说说她的特点。特点？不按常规出牌。对，这个特点主要表现在她对战术的判断和反应上。如果我们将她弄迷糊了，是不是就谈不上按常规出牌了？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先给他来个迷魂阵？迷魂阵？怎么个迷魂阵？迷魂阵就是用变幻莫测的战术使对手眼花缭乱，然后就趁其不备，再用别的阵法攻击对方。迷魂阵之后，我们再来什么阵呢？朱雀阵。好。不是，等会儿，怎么又是朱雀阵了？朱雀阵就像孔雀开屏，弓箭手登上支架，对敌万箭齐发。你知道吗？当年萧天佐的哥哥萧天佑就是用这一阵，使我军受到重创，伤亡惨重。哎呀，至今记忆犹新呐。那萧天佐会不会对我们也用这一阵法呢？既然萧天佐创出了这个天门阵，朱雀阵他一定会用的，而且会将此阵发挥到极致，其威力可想而知啊！现在我们先不管萧天佐，主要是对付穆桂英。哎，你说七娘跟姑姑，他俩会以谁为主啊？肯定是姑姑。我也这么认为。你别看你这个姑姑呀，平常在婶娘面前不太张扬，可是她最有主见了。我姑姑从小就跟着伯伯叔叔玩耍，很早就学会了用兵之道。我奶奶和我爹商讨战事的时候，她也常常在旁边听，所以对用兵之道早就烂熟于心。你能不能给我讲讲她从小到大的一些生活琐事啊？百兵布阵迫在眉睫，你打听她的生活琐事干嘛？哎呀，这研究对方的兵将呢，首先要了解他的生活经历。像他的爱好啊、性格呀，还有他从小到大经历的一些大事儿，还有一些挫折，非常重要。你知道吗？这一个兵帅呀，他的性格往往会决定他用什么兵法和用什么计谋。看来我夫人对用兵之道的理解确实比我深啊。那行，那我就给你讲讲我姑姑的事儿。哎，从小开始，越小越好。明天就要和七娘和姑姑对阵了，你用什么阵法？到现在还没有告诉我呢。哎，你这个姑姑呀，经历的事儿太多，而且呢，学的东西又杂，我真有点理不出头绪了。
如果想不出，明天不如摆开常用的阵法，到时候再想对策。你是说不得已而为之之计呀？可这兵法上讲，知己知彼，方能百战不殆。如果不了解对方，肯定会陷入被动的境地。这交战呢，十有八九会失败。那可是，你怎么才能了解他的用计呢？哎，你今天晚上到奶奶那儿吃饭吧？为何？我呢，想单独的好好想想。行。小王爷，还没吃饭吧？没吃呢。你要是乐意陪陪我，当然高兴。我当然愿意陪小王爷吃，可我不能喧宾夺主，还是到杨将军帐里吃吧。我不去。啊？怎么了？他不就想让我嫉妒他吗？嘿，我赵飞这辈子就打光棍了，怎么了？别那么悲观，好女人有的是。好，能有穆姑娘好？你真觉得我们家小姐那么好呢？当然了。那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我们小姐也觉得你很了不起呢。真的假的？那当然，她特地让我请你去进餐。你不说宗保吗？杨将军去了老太君那儿，走吧。走。小王爷，其实我早就想跟你聚一聚了，苦于没有时间，我得好好谢谢你。你说上一次降龙木那事儿吧，要不是你给我通风报信儿，哎呀，这宗保恐怕就没有今天了。嗨，宗保是我那么好的兄弟，那是我应该做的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桂英一直有个遗憾。我也有个遗憾。你说我爹怎么搞的呀？他怎么不给我生个妹妹呀？他要是给我生个妹妹啊，我指定让她嫁给你。哎，你妹妹就算是个天仙，我也看不上她。啊？我跟你说吧，我就是喜欢你。你别这么说，你看，其实这天底下比穆桂英好的女孩多的是。但说归说，我不会这么做。所以说呀，我就认定你小王爷是个够义气，是个本分，是个豁达的人，所以我跟你交朋友交定了。今天呀，咱俩不醉不归。不醉不归。不醉不归。哎，换大碗。我跟你说呀，我们在木克寨的时候，那都是大碗喝酒，大口吃肉的。小王爷，穆桂英，谢谢您了。干！干！干了吗？干了。没干。最后一口。好样的！来，彩云上酒。娘，您跟我和七嫂说说同桂英交战之事。哎呀，我女儿想从老身这里得到点儿用兵之法。娘，我和八妹呀，不是想让你帮我们出谋划策，我们呐只想听你讲讲您和穆桂英作战的经过。要说过去呀，老身随口就来，可现在不能讲，讲了，你们就能根据老身的话分析判断，这样对桂英不公啊。娘，哎，关于桂英的事，现在一律不提。等你们比完阵法，老身会详细的讲给你们听。
奶奶。哦。哎呀，想死奶奶了。桂英说要好好想想明天和七娘、姑姑斗阵之事，让我不要打搅她。正好。哎呀，哈哈，这些日子你没陪奶奶吃过饭呢。奶奶呀，吃什么都不香。啊，吃饭，吃饭。